我现在身上背着各种的器材，这是三脚架，这样，这是三脚架，然后这里面装的是另一台相机，这是我的包包。然后我现在蹲在我们这栋楼的1楼。 我在想要去哪？虽然说我来杭州已经2年了，但是呢，我发现很多地方我都没有去过，可能是平时玩的区域就都比较的局限，加上我还有点宅，所以今天我们克服懒癌，去一个新的地方，一个橘子在杭州从来没有去过的地方。今天的这头发怎么样？后面是我小姐妹给我吹的，如此之卷是不是？然后前面刘海她说实在不会了，我就自己瞎吹。底下是靴子，然后上面是衬衫，然后是短裤。 去地铁站的路上，我家距离最近的地铁站就是大概是步行10分钟，也不远吧。你们如果出门的话，一般要走多久啊？刚刚坐电梯下楼的时候嘛，然后正好遇到一个阿姨，就一个奶奶吧，她就说：“小姑娘，你穿这么一点不冷的？你们现在年轻人都不怕冷。”就想起外婆，她要是看到我穿一个长袖，然后配一个短裤，再配一个靴子，她一定会觉得我是个神经病。你们现在这个季节基本上穿的是怎么样的衣服？杭州是秋天，还挺舒服的，秋高气爽的，这种天气就很想伸手去拥抱这个风。你们喜欢这样子的天气吗？哇，今天风真的超舒服的。对了，告诉你们，做一件事情，一人食系列，经常收到私信说橘子快吃次火锅吧，去吃火锅吧。其实我平时超喜欢吃火锅的，但是就是在大家面前吃的比较少。火锅是和朋友分享的，对不对？但是也总有被朋友抛弃的时候。 而且我感觉我总是会被朋友放鸽，怎么回事啊？所以我今天要去打卡一家店，好像点评还不错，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好了。咦，1名，我想去买一杯喝的，买这个吧，这个，对，好的，试试。当当当当。 我每次都会买一杯他们家的酸奶，很好喝。看一下我们要做的哦，来了。车门即将关闭。哎呀，有空坐耶。完了，我的妈呀，搞错方向了！我的天哪！还说我今天运气怎么那么好，上来就有车。我们在后面等一下吧。担心脚下。 车来了，待会儿我们要换乘一下。今天虽然不是周末，人也蛮多的耶。Hello， 我还是第一次跨越这么远的距离去找一家店，关键还是一个人，连路上聊天的人都没有。还好我有耳机，我感觉耳机真的是孤独症患者的必备款。你们有没有这个习惯？出门一定要戴耳机，不戴耳机感觉缺少了点什么。没错，现在已经到晚上了，因为我中间又去 喝了一个下午茶，所以就过来晚了，妆容也有点乱掉了。现在我们要去打卡吃火锅，找一下那家店在哪。这边还是第一次来，都有点开始下雨了。星耀哦，我好像看到了，是不是还挺诱人的这颜色？哦，这油好足啊。OK， 这就是座位。 这里就是可以2个人用餐，也可以1个人用餐。这有一个隔帘，然后这样，哎，然后这里再拆开，哎，对 ，OK， 然后这样就可以2个人一块用餐啦。前面是一个帘子，就是如果要夹菜的话，厨师会从这里，哎，给菜。你们这个套餐里面的特别是番茄啊，正好已经凉了。 我的锅底终于上了，上菜好慢啊，感觉已经等了15分钟了。我现在真的超级无敌冷，怎么还不上菜呀？我已经快饿死了，好饿，好饿。好，先喝点汤。我点的是番茄锅底。好烫，味道还不错，真的有点慢啊。谢谢。这是推到前面一点的吗？还是怎么吃的？这样的远一点。
尽量远一点是吧？不是的，这样子看起来随便你来。哦，那您能帮我往里推一点？哦，这个可以。这样哦，好的好的，谢谢。这个虾滑待会儿是自己放是吧？对对对。好的。我发现我忘记调料了，我去调个料。这是我调的酱，没什么秘诀，就是醋很多，糖很多，花生酱很多，芝麻酱很多，然后辣椒，然后放一点蚝油。呀。要不要来一口？好吃。我感觉只有一个人来还蛮好的，对不对？还是肥牛好吃。金针菇，这是虾滑，我也不知道怎么弄的，是这样的，居然会弄虾滑。要不要来一口橘子特制的酱料？这是不是不能调火啊？那我就得赶紧吃，赶紧吃。Lost in the dark and you can't see I'll be the light 其实我觉得火锅好吃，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的酱料调的好吃。这不是点了一包辛拉面，面饼直接放进去了，灵魂呐、调料就不放了。虾滑。好吃，这丸子应该也好啊。牛肉的味道挺浓的，这个牛肉丸不是撒尿的。好的，我是补鸡的，鼻涕都吃出来。好，好，先吃虾滑。满满的一碗。张嘴，张嘴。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lost in the dark and you can't see
芝士什么什么的，挺好吃的。里面有芝士，然后外面还有跟那个什么麻薯，很神奇的味道。还有没有肉肉？我感觉吃这个泡面我要吃饱。好希望我家附近也有这种一个人的小火锅，这样我就不用跑这么远过来吃了。不过反正一个人闲着也是闲着，就过来呗，对吧？就是这样满满的一碗。娃娃菜还没放，其实有时候吃火锅蔬菜点起来其实就是装饰。我一般蔬菜都是到最后才放，然后到最后就不一定还吃得下。You really mean to me. Every day I will remind you. Oh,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其实我火锅吃的有点多，昨天半夜朋友说陪我去吃火锅的，然后差不多3点多吧，他从澳门刚回来，然后去吃海底捞，结果他就全程坐在我对面看着我吃，那是我人生第一次一个人吃火锅。紧接着的第2天，我就来吃了一个人的小火锅。我要再去加一点料。我感觉我这边可以关火，加了一点糖和芝麻酱。你好，你好，这边帮我关一下火好吗？谢谢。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stuck in the middle of the sea, I'll sail the world. 这是全部里面的料。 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lost in the dark and you can't see, I'll be the light to guide you. Oh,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in need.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Yeah. 没有了，少了啦。全部都吃完了，吃的我好热啊，我要回家了。好了，那本次的视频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次再见，拜拜。